這次最關鍵的升級是品牌首次把開放聆聽還有降噪的體驗做了非常好的結合，你不需要封閉你的耳朵，依舊可以透過降低環境噪音的干擾，同時透過杜比音效與頭部追蹤，帶來更立體、更具有臨場感的声音表現。這是一款兼具沉浸與安全的旗艦力作。摸到耳機盒的时候，我会觉得它是非常有質感的。它這次用的是鋁合金，所以它摸起來也相對來說有質感，然後戴起來也看起來很漂亮。有一點像喇叭的，它做的那個 CNC 的那個洞，其實非常的可以看得出它的細節。我非常喜歡這種按鍵式的，尤其在跑步，它其實有這種感應式的這種 sensor， 很酷的一個黑科技。我第一次剛戴上去的時候，我覺得音質哇，它的那個聲音非常的澎湃，然後又加上那個杜比音效，有一點環繞的感覺，讓我有點驚豔。他在聽的時候，就是轉頭的時候都會聽到說，這個音樂其實就在這個正兩邊，這樣整個聲音的立體感跟空間感就會很不一樣。杜比音效我覺得蠻厲害的，就是它有一個頭部追蹤的功能，它非常的靈敏，應該這樣講對。然後我覺得是一個看電影或者是看劇蠻需要的一個功能。我觉得整體戴起來蠻舒適的，然後尤其我在使用那個濾噪功能的時候，功能一打開的時候，會覺得哇，因為瞬間環境的噪音降低了很多，讓人家很驚豔。我們今天在這邊試聽嘛，那其實現場有蠻多人在講話的，那這個空間內都有很多的回應。當然，我把那個抗噪功能打開之後呢，幾乎沒有聽到這些回應。第一個感覺就是它的降噪，因為其實開放式跟降噪一開始看的話会覺得有點衝突。那剛才第一次戴上去，就是很有感的那種。舒適度的話，就是因為它這次有出了一個新的穩固套件，掛在耳骨上面那個矽膠也可以大幅降低，就是戴耳機時候的不適感。因為像我耳朵就是可能比较小一點，可能会有一點上下晃動。那這次多了穩固套件，它就是可以去彌補這個中間的空隙，緩震性也更好，就是戴起來是更舒適這樣。如果你在找一款可以長時間佩戴的運動耳機的話，我覺得這一款非常適合。如果你是一位上班族，又是喜歡運動的朋友們，我相信它絕對可以陪伴你。对我來說，兼顧漂亮跟性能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想要兼顧漂亮跟性能好的話，就買它吧。Fit Pro 試聽會成功。